金大校霸是我的种马，而我是金大每个男人都想得到的茉莉花，唯独这个狗种马例外。南城一中校门口，我穿着规矩的蓝白校服，坐在自行车后座，少年慵懒磁性的嗓音响起，下去，我的后座只在我喜欢的女孩，我浑身一颤，顿时感觉一把最锋利的冰刃狠狠戳中我的心脏。此时的南城一中校门口已经没有学生了，我扯住男孩衬衫后摆的手，微微僵硬。过了好一会儿，我好似才反应过来他说了什么，蓦地松开手，一瞬不顺地盯着他，你什么意思？他慵懒淡漠的嗓音响起，就是你理解的那个意思。我唇边荡起无力的苦笑，既然这样，为什么还要接我回家？这话落下，我明显感觉到少年的身体微微一怔，就是这个举动让我的心里又燃起了一丝希望。也许他并不是完全，可随即他又恢复了面无表情的冷漠，嗓音没有一丝温度。你哥去打球了，拜托我过来接你。一句话终于将我的所有侥幸全部抹杀。原来是这样啊！尽管我觉得自己难看的快要喘不过气了，可是我还是保持着得体的模样。那麻烦你了，我回去会跟我哥说清楚，以后不会了。今天轮到我做值日，所以出来的有些晚，学校早已经没有学生。要是这一幕被熟悉他们的人看见了，一定会跌破很多人的眼镜。毕竟以前的封城对我简直太宠了，完全就是含在嘴里怕化了，捧在手心里怕摔了，又怎么会舍得让我难过半分？所以就算是彗星撞了地球，太阳偏离了轨道，这一幕都不该发生才对。可这一幕却真真切切的发生了。说完那句话，我脚步略显慌乱的转身，然后大步朝前走去，不想让自己那么狼狈的一面被他看到。我跟他认识整整10年了，从我8岁和哥哥被送到孤儿院开始，已经10年了。从见到他的第一眼开始，他对于我来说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存在。后来我才知道，原来那种特别的情感叫做喜欢。他是别人眼中的坏孩子，南城一中的老大，别人都怕他，可那又怎么样？以前的他甚至比我的亲哥哥对我都要好，所以才会让我误以为他其实也喜欢我。到头来才发现，不过是我一厢情愿的笑话罢了。我们以前明明很好的，可是现在为什么会变成这样？我也不知道自己究竟哪里做错了，仿佛一夜之间他就突然对我变得疏离起来。想到他刚才说的那句话，所以其实是因为他有了喜欢的女孩，而我的存在对他造成困扰。一想到这个可能性，我的胸口就传来一阵闷闷的疼痛。我加快脚步走过去，将少年远远地甩在身后。我经过韩梦居最前方的篮球场时，突然一只篮球从球场跳出来，缓缓地滚到了我的脚边。2个在篮球场上挥洒着汗水的少年停了下来，看到我之后，穿着校服的许伯川唇角露出一丝笑容，指了指那颗篮球，香香回来了，快把篮球给哥哥丢过来。我的亲哥哥就为了打球，所以把我一个人丢在学校，还让我经历了刚才那么难看的一幕。我盯着脚边的那只篮球看了一会儿，绷着小脸，面无表情地望着他。打篮球好玩吗？声音之冷漠让气氛突然变得有些凝重。许伯川的笑容凝滞在嘴边，他怎么觉得今天的小公主有点可怕哦？他神色变得认真，太无聊了。我说我不来吧，我儿子死活非得让我陪他打篮球。你说说这人。他身后同样穿着校服的唐毅不满地大叫了起来，明明是你，让大爷我陪你打篮球的好不好？你说阿成会去接香香，我们不用去了。你他妈的，还有叫老子一哥，再给我乱改名字，小心我让你一步到位。许伯川反手把唐毅从自己身上拽下来，按在地上。你大爷的，你什么时候还有一步到位这种技能了？让老子瞧瞧。2个男孩扭打成一团，我冷眼瞧了他们一会儿，对于他们俩插科打诨的生活状态早已经习以为常。我把书包丢在一边，弯身捡起地上的篮球，在手上随意拍了拍。听到篮球撞击地面的声音，2个男孩立刻不打了，直起身子，十分狗腿的拍了拍手掌。不错，香香都会运球了。现在对于他们的花式彩虹屁，我从来不屑一顾，面无表情地看着他们。知道什么叫一步到位吗？我迅速将手里的篮球丢出去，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砰的一下，篮球砸到了许伯川的小腹上方一点点，胃部受到重击，许伯川顿时疼得弯腰蹲在地上。好了，一步到位，学会了吗？丢下这句话，我就捡起地上的书包，面色清冷着朝房间走过去。看着我离去的背影，唐毅发出了一声感叹：我家香香真是越来越帅了。许伯川捂住肚子，白了他一眼，滚，香香是我家的，跟你没半毛钱关系。唐毅拍了拍他的肩膀，这么多年的兄弟了，你的不就是我的吗？搞得这么见外干什么？2人正斗着嘴，就看到前方的小道上，风城戴着耳机，推着单车从篮球场前经过。许伯川小跑着过去，一把勾住了他的脖子，兄弟，怎么回事？你和香香吵架了？风城漫不经心道，没怎么，就是回来的时候没让他坐我的后座。唐毅惊呆了，你丫的最近怎么啦？是不是被脏东西附身了？许伯川也不解，疑惑地睨着他，你的后座以前不是香香的专属座位吗？其实不光是他们3个人的后座，哪一个不是我一个人的专属座位？风城连眉头都没皱一下，说没有为什么，不想就是不想。唐毅鬼叫起来，操你大爷的，以前就属你宠香香宠得最没有天良了，你丫说变就变。许伯川脚步蓦地停下，连带着风城也停了下来，一双雾蒙蒙的黑眸迷茫地望着他。许伯川没有像刚才那么笑了，神色变得有些认真，轻轻拍了拍风城的肩膀，我去看看香香。说完就将大半张脸埋进衣领，转身朝我的房间走过去。房门被人敲响时，我刚好把画板撑起来，坐在窗前，用铅笔在纸上勾勒形状。进来，我没有抬头，手里的动作也丝毫没有停顿。许伯川从外面走进来，脚步声在我身边站定，接着我就感觉到有一只大掌轻轻揉了揉我的头顶，还在生气。都已经让你打了一下，可以消气了吗？我当然知道，我哥是故意让我打的那一下，照他的反应能力，怎么可能躲不开那颗篮球？我抿着唇不吭声，细白的手指刷刷刷的掠过，白纸上已经出现了一个大概的轮廓。许伯川微微叹了一口气，是不是阿成欺负你了？你跟哥说，我去揍他一顿，可以吗？我像没听到似的，连眼皮都没有掀一下，神色自若地画着手底的话。许伯川像是得到了什么肯定，点了点头，嗓音透着一抹认真，你等着，我这就去揍他一顿，让他跪在你面前跟你道歉。信誓旦旦地说完，他就转身准备出去。走了没2步，他又停下来，转身看了我一眼。我还在画画，一副无动于衷的样子。许伯川沉默，通常这种情况之下，女孩子不应该都会拉住男孩子，说不要去打架什么之类的吗？许伯川有些受挫地往回走了2步，坐在我旁边的椅子上。香香，你怎么不拉住哥哥呢？我等下真的跟阿成干架了怎么办？
我手里的动作不停，小脸上满是认真的神色。你要去就去好了，反正你也打不过他。这么多年来，哪次打架不都是你被揍得要死要活的？许伯川无奈，你能不能不要说的这么直接，给哥哥留点面子？虽然说的都是大实话，就算是10个他，在一个风城面前都不够看的。我漫不经心道，在我面前，你早已经没有面子可言了。我们4个从小一起长大10年了，彼此的本性都了解得一清二楚，还有哪一面是没见过的？许伯川弯下身子，柔声哄着，那你告诉哥，他怎么惹你了？我帮你出气还不行吗？听到这话，我的手指微微一颤，不过几秒钟我就恢复如常，将最后几笔补充完整，就将画纸从画板上取下来，递给他，给你。许伯川愣了一下，眸子里闪过一抹亮色，给我的。他有些好奇地接过来，画纸上是一个穿着校服的少年，起身投篮的那一瞬间没有填颜色，很干净的一张素描，但是画得真好。许伯川脸上是抑制不住的喜色，画得好像唐毅那小子又该嫉妒我了。我手里的铅笔还没有放下，就这么看着他，看他因自己的一个小小举动就喜形于色的样子，我也忍不住弯了弯唇。静默了几秒钟后，我垂下眸子，有些自责，哥，对不起，对不起，刚刚把火气撒在你的身上，不管发生什么，我都不该迁怒于别人，尤其是这个人还是最疼我的哥哥。许伯川咧嘴一笑，傻丫头，你可是我们捧在手心里的公主啊，公主是不需要道歉的，知道吗？也只有他们会把我当成公主了。我被他的话逗笑了，那你再给我打一下。许伯川的笑容再次凝固了，他感觉背部好像又隐隐抽痛了一下。他按住了额头，我天，这张画画的太好了，我必须得拿去给唐毅看一看，他绝对会羡慕嫉妒恨。香香，你先忙，哥我就先出去了。说完，他就拿着那张画纸，宝贝似的藏进校服里走了。我有些好笑的看着他离开，心里的阴霾也稍微驱散了那么一点点。至少哥哥还是没变的，哥哥还是和小时候一样，毫无条件的站在我这边，支持我保护我。就连我随手画了一张素描送给他，他都能高兴成那样。可是有的人却不会在乎。我唇角的笑意渐渐消散，拿起旁边矮桌上的一本画册，翻开，里面一整本都是那个人的画像。我刚学画时，有事没事都喜欢描摹他的一举一动，每一个画面的定格，所以一整本的画册里面满满的都是他。想到这里，我的眸子里又划过了一抹伤感，原来喜欢一个人，心真的会疼。许伯川从我的房间出来，隔壁就是他们的房间。许伯川推门进去时，发现风城和唐毅已经回来了，就在房间里。许伯川满脸得意地走进去，笑意藏都藏不住。唐毅挑了挑眉，怎么了？你吃药了？一副打了激素的样子。香香宝贝怎么样？没生气了？这话落下，正坐在床沿边戴着耳机听着音乐的风城，指尖微微一颤，烟灰顿时掉落在黑色长裤上，被他轻轻拍掉，薄唇也轻轻抿了抿。他这一系列反应全被许伯川看在眼里，想到刚才被我打了那篮球，现在胃部还有些隐隐作痛，都是拜这位好兄弟所赐。许伯川眸中有微光闪过，轻轻叹一口气，哭得好伤心，怎么哄都哄不好。说到这，他明显感觉到原本还淡定坐着的风城身体重重的一颤，香烟都被他捏得变了形，接着大长腿就从床沿上放了下来，像是随时准备冲出去。许伯川眉梢微挑，他就说他们3个里面最在乎香香的其实是他。唐毅有些不信，狐疑地看着他，怎么可能？那你刚才还笑得一脸得意。许伯川道，老子乐意，你奈我何？唐毅问道，香香到底好没好？你特么倒是吱个声啊。许伯川道，费了好大的劲才把香香哄好了。唐毅有些无语，就这么一句话，还费您这么大个老金黑。许伯川，你丫的少跟我贫，给你瞧瞧这个。说着，许伯川从校服胸前小心翼翼地掏出了一张白画纸，他将画纸摊开，展示在他们的面前，冲他们扬了扬下巴。虽然香香刚才揍了我一顿，但他终究还是心疼了，所以画这个哄我，还是妹妹好，贴心。这副模样，要多欠揍有多欠揍。唐毅怒了，你大爷的，香香为什么不给我画？许伯川扬了扬唇，谁让我是他哥？唐毅大声反驳道，可香香是我老婆呀，老婆给老公画画不是天经地义的吗？许伯川嘴角抽了抽，控制住了自己想要冲上去揍他的冲动。你特么的，这门亲事谁同意了？唐毅回答的理直气壮，我自己同意的。许伯川，滚，老子不同意。唐毅从地上爬起来，我不管，香香必须给我也画一幅画，而且还要比你更帅。许伯川将画纸小心叠起来，爱惜的不行，嘴里却没有停止对他，这个可能有点困难，毕竟底子摆在这里了。唐毅哼哼2声，你等着，绝对比你的更好。不服气的拉开门出去了，门被关上。这么多年了，这家伙智商一点没长，争风吃醋的本领倒是逐年上涨。许伯川有些好笑的收回视线，将画纸收进抽屉里，眼角的余光瞟了一眼床边的位置，这才发现风城已经不在那里了。房间少了唐毅的聒噪叫声，顿时变得安静了不少。他四处看了看，就看到风城在阳台正伏在栏杆上，一根根的抽着烟，背影清俊修长，又有带着一股子隐隐的落寞。这是何苦？许伯川叹息一声，走过去，背部抵在栏杆上，看着他，你们到底怎么了？问香香，他也没说。风城偏眸看他一眼，没说话，又从烟盒里抽出一根烟，偏头点燃，微眯着眼，俊美帅气的脸庞在氤氲的烟雾里，那姿态说不出的冷感撩人。许伯川挑了挑眉，这家伙确实长了一副好皮囊，杀人于无形的撩人，难怪即使他是那么多人眼中的坏学生，依旧能迷倒一片少女。既然他们都不肯说，那他就只能自己猜了。许伯川想了想，问道，是不是你在外面撩妹，做了对不起香香的事，被他发现了？风城吐了一口烟圈，淡淡睨他一眼，你以为我是唐毅？这种蠢事只有他才干得出来。许伯川略微思索了一会儿，那就是睡了。风城偏过头，那双仿佛化不开浓雾般的黑眸，有些迷茫地看着他，像是没懂他说的是什么意思。许伯川把烟夹在指尖，耐着性子解释一遍，是不是你把香香睡了，又不想负责任，所以他生你气？风城偏过头，眯起眼睛看着他，你是不是想死？他才18岁。许伯川耸了耸肩，往后仰倒在栏杆上，但是你20了，现在这个社会很多年轻人不都是这样的吗？太多精力无处释放。风城轻嗤一声，她可是你妹妹，竟然说这种话，太小了。就算她真的对我有什么想法，也不可能做出这种伤害我的事。许伯川低下头，声音清却认真，阿成，是你就可以。大概只有了解的人才会知道他为什么会说出这种话，因为风城对我真的太宠了，宠到连他这个哥都有些无地自容。如果在这个世界上，他一定要将我托付给某个男孩，那个人一定只能是风城。
他的声音很轻，但风城还是听到了，随即薄唇边又浮起了一抹自嘲。可是他喜欢的又不是我。许伯川面上浮现了一抹茫然，这还是他头一次见到这么嚣张不可一世的风城露出这样的神情。不过是他理解有错误，还是他这个兄弟的表达能力有问题？香香整张脸上都写着我喜欢风城这几个大字，结果他的兄弟跑来跟他说，香香喜欢的又不是他。好了，他现在总算明白症结所在了，什么事情都没有，只是这两个人自己在纠结矛盾而已。事情到了这种地步，他能说什么？总不能让他跑过去跟他兄弟说，别傻了，香香喜欢的人一直就是你，你们俩快点在一起，快点结婚。拜托，他可是香香的亲哥，虽然他承认他这个妹夫，但也不代表他愿意这么早将自己的小公主交出去。刚才那种话也只是说说而已，因为他知道风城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人。现在这样也挺好的，他们彼此喜欢，却又没有戳穿那层窗户纸，香香还可以在他身边多待2年，多好。许伯川十分欣慰地拍了拍风城的背脊，兄弟，我太他妈爱你了。风城皱起眉头，淡淡睨了他一眼，你死了这条心吧，我不会爱你的，老子宁折不弯。许伯川，去你丫的！我刚把画板收起来，铅笔都还没来得及放好，房门就被人砰砰砰的敲响，我还没来得及开口，门就被人推开了。唐毅的鬼叫随之传来，香香宝贝，为什么你给大川画了画，我怎么没有？你偏心。许生香动作微顿了一下，然后恢复如常，没有着急理他，不紧不慢地把铅笔放进笔袋里。唐毅已经来到了我的跟前，用那双漂亮的桃花眼一个劲儿地盯着我，似乎想要让我羞愧。我只顾做自己的事情，当他不存在似的。唐毅泄了气，拽着我的袖子，轻轻晃了晃，香香宝贝，你别生我气，我都说了要去接你，是大川不让。我总算停下了动作，回身看了他一眼，那清澈的眼神总能一眼看穿人的内心。好吧，我错了。他认错一向很快，我点头，我原谅你了，你走吧。这么草率的吗？唐毅噎了一下，不死心地凑到我跟前来，香香宝贝，你想让我怎么样，我都可以呀，只要你给我画一张素描，要不我去揍他们俩一顿。我收拾工具的手停顿了一下，不愧是一起长大的好基友，讨我开心的方式都如出一辙。我淡淡抬眸，你别说话，每次打架你总是被揍得最惨的那一个，更别提一次揍2个了。唐毅想哭，事实确实如此，他的战斗能力在他们之中是最弱的，一向只有被他们摁住打的份，说多了都是泪。他抬起手捂住面颊，故作深沉地叹了一口气，正准备说几句可怜话，让香香心疼心疼，还没来得及酝酿情绪，这时唐毅从指缝间看到一张画纸递到了他的面前，他立马不装了，接过来仰天长啸，操！香香给他画素描了，他终于可以去跟大川炫耀了，让他来看看香香宝贝把他画的有多帅。只见画纸上一只猪跃然于纸上，香香宝贝，唐毅垮下脸，一副想哭又不愿接受现实的神情。难道他在香香宝贝的眼里就是这种形象？虽然这只猪是挺可爱的，但他帅气的脸孔根本无法显示出1/1000好吗？看他一副无法接受的表情，还用那种控诉的可怜眼神盯着我，我忍住了笑意，从旁边拿过另一张画纸递给他，骗你的，这个才是啦。这次的是一张认真的素描，男孩穿着校服，拉链却没有好好拉好，领口大敞着，在球场上运球，动作十分娴熟，青春肆意，好帅！唐毅的唇角忍不住上扬，简直得意到要飞起。香香宝贝，你真好，我就知道你不会这么对我的，么么哒一个。说完，唐毅撅着嘴，放大的俊脸向我靠近，结果被我嫌弃的捂住脸一把推开，我才不要跟你么么哒。唐毅哭丧着脸，一副我很受伤的表情，宝贝，你不爱我了吗？你把画还给我。我简直受不了他，做事要去把画拿回来。唐毅一脸惊恐地往后退了一步，将画紧紧地护在怀里，不行，你送给我了，就是我的。我走还不行吗？吼完这么一句，唐毅就准备溜之大吉，我简直被他打败了，摇了摇头，这才继续收拾自己的东西。趁我转过头去了，没有注意到他，唐毅赶紧凑过去，在我脸上亲了一口，香香宝贝，你太可爱了。唐毅，我捂住脸颊，转身瞪着他，这家伙怎么和小时候一样，动不动就随便偷亲我？我平时很少这么连名带姓的叫他的名字，如果是这样，那就是生气了。唐毅不敢再待在这里，万一被大川知道他又偷亲了他的宝贝妹妹，肯定会揍他的。我走了，我真的走了。丢下这么一句，唐毅拉开门逃了。回到房间的唐毅急着去显摆，结果在房间转了一圈都没看到那2只。听到阳台有声音传过来，他才转了个方向，冲到了阳台上。那2只果然在。他单手撑在墙上，摆出一个很装逼的姿势，把手里的画纸拿到那2只面前晃晃，看到没？香香给我画的素描，超帅有没有？风城和许伯川坐在阳台上，围着小桌，桌上摆着几个饭盒，手里正拿着啤酒在碰杯，好不惬意呀！唐毅手一滑，差点摔了，立刻又大叫起来，操，喝酒竟然不叫老子！风城去他一眼，把手里的烟头在烟灰缸里杵灭，勾了勾唇，叫你干什么？你不是忙着要去做人体模特？许伯川放下酒瓶，和他对视一眼，2个人同时低低的笑起来，这笑容一看就不怀好意。唐毅大喇喇的在椅子上坐下，把画纸在桌上一拍，你们俩怎么笑得这么猥琐？老子又不是没穿衣服。许伯川笑看着他，你倒是想不穿衣服，你要是敢光着身子到香香面前晃，你就可以去死一死了。唐毅也笑了，开了一瓶酒，跟他们碰了个杯，懒得跟你们扯，你们就是嫉妒老子帅。风城勾唇，最帅的在这里，你急什么？那2只同时发声，滚！唐毅抚了抚下巴，不过老子可能是到了青春躁动期，这么一张帅气到惨绝人寰的脸上，竟然冒了一颗青春痘。风城轻嗤一声，嘴里叼着一根烟，慵懒地望向他，说不出的邪思俊美，什么青春躁动期，别说的那么好听，你就是到了发情期。发情期也行，问题是香香太小了，不好下手啊。唐毅故作惆怅地叹了一口气。这话落下后，果不其然的又被2人按住一顿狂揍，你爱发情就发情，不要扯到香香身上。接下来又是一顿天南海北的湖州，3个男孩插科打诨，这是日常的生活状态。渐渐的天都暗了，喝了酒有些发热的风城干脆把衬衣脱下来，赤裸着结实的上身，把衣服搭在肩上，起身往屋里走，我去洗澡准备睡了。那2人还喝得不亦乐乎，估计连天南海北都找不到了。风城笑了笑，弯身从柜子里拿了条干净的毛巾，准备去浴室。他出了房间，走到浴室门口，刚拉开浴室门，突然迎面撞过来软软的一团，还带着一阵恬淡的香气。
风城几乎是下意识地伸出手揽住了我的腰，低下头就对上我如同小鹿般黑白分明的眼睛。送走唐毅之后，我收拾好自己的工具，就下了楼，准备去吃饭。我到了饭堂，小朋友都已经吃完饭了，正在排队把餐盘放回去，却唯独没看到那3只的身影。不知道他们吃过饭没有？我准备上楼去找他们，刚走到饭堂门口，碰巧就遇到了唐妈妈。唐妈妈是孤儿院的院长，她已经40多岁了，全名唐婉清，就像她的名字一样，她是个非常温柔婉约的女人。我从小就特别喜欢她。孤儿院有很多小朋友都姓唐，因为有很多孩子都是刚出生就被遗弃在孤儿院，他们没有姓名，所以只能跟着唐妈妈姓，唐毅就是其中一个。而像我和许伯川是有了记忆之后，家庭发生了意外，所以才会被送到孤儿院来的，还是用着他们自己的本名。其实我一直都不明白，为什么有些人明明承担不了为人父母的责任，却还要固执地把孩子生下来。既然把孩子生下来了，为什么就不能好好的抚养长大，而是将他遗弃？他们难道不知道自己的这种行为会给孩子幼小的心灵造成多大的创伤？而在我的眼里，唐妈妈简直就是上天派下来的天使。海梦居是她一手创办起来的，因为她说要给孩子一个可以做梦的地方，不用再颠沛流离，不用再忍饥受冻。当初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就被震撼到了。我觉得唐妈妈真的好伟大。虽然这么多年了，他们的海梦居已经不如以前那般繁盛，但是我很爱这个地方。看到我，唐婉清笑得一脸温柔，招了招手，让我过去。香香，跟唐妈妈在这边坐一会儿。唐妈妈找我，肯定是有事跟我说。我轻轻点头，跟着她走到一个空着的桌子前坐下。香香，你最近是不是心情不太好？唐婉清温柔地询问道。唐妈妈一直很关心他们，因为孤儿本身就比其他的小孩心思要更敏感、更脆弱，所以唐妈妈经常会找他们聊天，了解他们的想法。只是，难道我的情绪看起来表现得这么明显？我愣了一下，摇头，没有啊，你怎么这么问？唐婉清笑了，冲我眨眨眼睛，我看你和阿成最近的状态都不太对，是吵架了吗？你们4个一直都很要好的，千万不要因为一些事影响了你们之间的关系哦。我微怔了怔，唐妈妈平时就很忙，孤儿院还有那么多其他的小朋友需要她去一一询问照顾，不能让她再受累了。我朝唐婉清露出浅浅的笑容，好让她放心。我知道我们没有吵架，可能是因为刚升了高中，所以还有些不太适应，你不用担心我。高中开学才1个月，到了新的环境，难免有些不适应。唐婉清没有想太多，也松了一口气，那就好。我刚才看到阿成打了点菜就回房间了，还以为你们闹什么矛盾，没有就好。听到这话，我的心脏突然抽痛了一下。原来他回房间吃饭了，是因为不想看到我吗？我觉得心里有点闷闷的，有种喘不上气的感觉。但是这个时候当然不能表现出来，我勉强挤出了一抹笑容，因为我刚刚在画画，让他们不用等我，所以他们才先吃了。我确实太喜欢画画了，以至于经常都会忘了吃饭。唐婉清也了解我这一点，嗔怪地拍了拍我的额头，傻瓜，再喜欢画画也得要记得吃饭啊，别伤了身体。我乖巧的点头，我知道的。从小到大，唐婉清最疼爱的就是这个小丫头，摸了摸我的头。既然你们没事，那我就放心了。你先去吃饭，我去看看其他小朋友。我温软地跟她挥手道了别，唐妈妈再见。唐妈妈离开之后，我的心情瞬间跌落谷底，连带着吃晚饭也没有了胃口。况且都这么晚了，饭堂已经没有什么饭菜了，我简单吃过一点饭就回到了房间。我们住的地方是没有独立卫生间的，只有尽头一个公共的浴室。平时我们就已经约定好了，8点钟之前是我使用，8点钟之后是3个男孩用。今天我吃饭吃得晚，又跟唐妈妈聊了一会儿天，所以上来时已经7点40了。我赶紧收拾了衣服，就跑到了浴室洗了个战斗澡。夏天的衣服单薄，我飞快地把脏衣服洗干净，总算踩着点做完了这一切。我抱着脸盆准备出去，就在推门的同时，门被人从外面拉开，我推了个虚空，脚步踉跄了一下，猝不及防地跌进了一个温热的怀里。掌心传来的是肌肉紧实温热的触感，我慌张地抬起头，就对上了一双慵懒又散漠的眼睛。他正低头看着我，眼神很淡，且没有穿衣服。他们3个男孩都长得很高，都在1.8米以上，特别是风城，身高特别拔尖，足足有186公分。每次我看着他们时，都要仰起头，好辛苦。但这次我不用抬头了，视线一直盯在他结实的胸肌和线条分明的腹肌，以及蔓延进裤腰的人鱼线，朦胧而又性感。掌心的温度像是一块会发烫的铁杵，几乎要灼伤我的肌肤。好几秒之后，我才反应过来，这是我第一次看到男孩不穿衣服的样子。我急忙后退一步，红着脸，用手捂住了眼睛。这么自欺欺人的动作，导致我忘了自己手上还抱着脸盆，哐当一下，脸盆摔在了地上，衣服也散落了一地。我自己也被吓了一跳，我都不敢抬头看他，急忙蹲下身子去捡地上的衣服。我这一系列的反应都叫他很费解。风城微微拧眉，嗓音有些低：“你在做什么？”刚才女孩撞进他怀里时，小小的一团，身上还带着浅淡的水果茶气息。他还搂了我的腰，很细很软。现在我突然退开，导致他的掌心变得空落落的。他将手掌握成拳，像是要留住什么感觉一般，抄进裤袋，神色沾染了一丝不悦。我躲这么快干什么？我胡乱将地上的衣服塞进脸盆，都没敢抬头看他，直接从他和门缝之间穿了过去，快速回到了自己的房间。砰！房门被关上。风城一手抄带，慵懒地倚靠在门框边，盯着我紧闭的房门看了一会儿，面色清俊。他才开了个头，话都还没说完，我到底在紧张什么？过了好一会儿，他才收回视线，站直了身体，正准备走进浴室，眼神掠过，就注意到了地上的某样东西，白色的某块布料。风城眸光微动，弯下腰杆，修长的手指轻轻拎起地上的那件小物体，还湿漉漉的，显然是我才洗过。黑眸中有疑惑一闪而过，这么小，还没有他的手掌大，能穿的了。而且掉在地上的应该脏了。他一手拎着那块小布料，一手抄带，慵懒着一张俊脸，走到洗手池前，打开水龙头，将那块小布料又清洗了一遍，顺便用吹风机吹干了。冲了个凉之后，他从淋浴间出来，身上和发梢还滴着水，他没有拿毛巾擦干，直接弯身拿起干净的黑衫套上。离开的时候，他没有忘记带走那块白色的小布料，顺手揣进了裤袋里。来到我的房间门前，扣了扣门，来了。房间内传来我软糯的声音，伴随着脚步声走近，门开了，许生香站在门口，从门内看着他，小脸上划过了一抹讶异。我显然没想到过来敲我房门的会是他。你东西掉了。风城倚靠在门框边，脸上没什么表情，看起来慵懒又淡漠。我愣了一下，什么？
其实我是很想有骨气一点，今天绝对不要跟他说话。可是，一看到他出现，我的骨气就不翼而飞了。而且他刚刚说什么？我东西掉了。我从房间里出来，探头往浴室的方向看了一眼，没看到什么东西，抬起头看着他，你说我什么掉了？我刚洗过澡，精致的小脸在灯光的映照下更是唇红齿白，黑发柔顺的垂下来，挽在耳后，露出了粉色的小耳朵和耳后的那一抹嫩白。身上穿着宽松的长袖睡衣套装，上面还有几颗草莓图案，包裹得很严实，只露出一小截白皙的手臂，但露出来的地方却白得有些刺目。他握了握掌心，那里仿佛还残留着那一抹触感。我的腰怎么这么细，这么软的？风城就这么盯着我，眼神渐渐变得有些深。他觉得自己可能有些上头了，不然脑子里怎么在想这些乱七八糟的？温暖则是觉得他盯着自己的眼神有些奇怪，而且我想起我刚才撞进他怀里时，好像闻到了一丝酒气。你喝酒了？我盯着他，漂亮的眉头轻轻蹙起。风城身形慵懒地依靠在门边，很老实地回答了，所以他现在是喝醉了，难怪看起来这么乖。虽然他今天对我说了很过分的话，就连吃晚饭的时候也故意躲着我，可我还是忍不住想要关心他，连语气都软了几分。你没事吧？风城垂下头，白皙的手掌附上了额头，也挡住了那双慵懒的眼睛，有点头晕，看起来好像真的很难受的样子。我的目光里不自觉地流露出了几分关切。风城偏头，还没有忘了自己是过来干嘛的，动了动手臂，想把口袋里的小布料掏出来给我。你的。这时，一只柔软的小手就这么附上了他的额头，伴随着我格外轻柔的嗓音，很难受吗？他的动作顿时僵住，垂下眸，就看到我小巧精致的脸蛋、卷翘的睫毛以及嫣红的唇。他甚至能闻到我刚洗过澡还残留的沐浴乳味混杂着我的体香，构成一抹奇异的幽香。风城的身体微微一僵，明明想要离我远一点，可怎么能做得到？他的手臂自然垂下，薄唇轻启，难受。听他说难受，我更是心软得一塌糊涂。小手在他头上摸了两下，还是湿的，怎么又没吹干头发？感冒了怎么办？虽然是不满的话语，但却没有任何责怪的意味。我抓起他垂在身侧的手臂，拽着他走进了自己的房间。风城垂眸，就能看到我白皙的小手正握着他的手腕。我的手好小，指尖还有点凉，但却意外的舒服，不想挣开。如果能一直这么握着就好了。他还没从这一想法中抽离出来，整个人就已经被摁在了椅子上。我松开了他的手，风城靠坐在椅子上，大长腿有些无处安放，却没有动作，眼神一直盯着刚才被我握过的地方。我知不知道，我这样子真的让他很难下定决心。我从柜子里拿出了吹风机，插好了电，纤细的手指拨弄他的短发，给他吹干。我站在他的身后，所以看不到他的表情，只能看到他垂着头，乖乖的任我摆弄，也不知道在看什么，很认真的样子。他们三个干什么都是一起的，他都醉了，另外那两个也不知道怎么样了。我一边给他吹头发，一边询问道：“他们两个呢？”好一会儿没有回应。我觉得有点奇怪，刚好头发也吹干了，我就关掉了吹风机，弯下身子看着他的侧脸，那双漆黑的眸很专注地盯着一个地方，面无表情，不似平时那般冷酷淡漠，有些呆呆的，那样子竟然有几分可爱。不过他到底在看什么？我好奇地顺着他的视线望过去，就看到他骨节分明的手指，白皙匀称，指节修长，很漂亮。所以他在干嘛？欣赏自己的手？我从来不知道他还有这么自恋的一面。我收回了视线，盯着他的侧脸，问道：“你怎么了？”我的声音很轻，像是怕惊扰到他。陡然听到他的声音，风城回过神来，我就在他的面前，正微微弯下身子，可以看到脸颊以及耳后那一抹白到近乎透明的肤色，而眼前这一幕几乎叫他的呼吸骤停。我的气息离他很近，那一抹红唇就在他的跟前，只要他稍稍一低头，就能触到的柔软。此时此刻，他只有一个感受，想亲。我眨眨眼睛，一动也不敢动。确定了现在是什么情况后，我的脸上顿时飞上一抹红。我一直喜欢他，可是却从来没有和他这么近距离过。我甚至不知道自己现在应该做出什么样的反应。他们三个一直都有抽烟的习惯，可是此刻可能是刚沐浴过，我闻不到一丝的汗味和烟草气息，只闻到属于男孩身上特有的味道。我说不清那是什么样的气味，像是薄荷夹杂着茶叶的清香，只觉得好好闻。可能这就是他们说的男人味。这个词突然蹦进我的脑海里，我整个人有点死机。我到底在胡思乱想些什么？我想退开，可是身体竟然有些不听使唤。毕竟以后可能再也不会有离他这么近的机会了。他都喜欢别的女孩了，以后也只会亲他喜欢的女孩。他现在不退开，是因为他喝醉了。我的眼中划过了一抹伤感，很想就这么不管不顾地吻上去。毕竟初吻还是要给喜欢的男孩吧。就这么纠结犹豫了好一会儿，终于理智还是占了上风。我偏开头，像什么也没有发生似的，故作镇定地走开，拔下了吹风机的插头，心里有些懊恼，我怎么这么坏，竟然想要趁人之危？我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我的气息突然离开，连带着他的心仿佛也缺了一块。风城倚靠在椅背上，微微垂下头，吹干的黑发柔顺地垂在他的额前，挡住了他的眉眼。我背对着他，所以并没有看到那里面一闪而过的落寞。东西还给你。我把吹风机放回原处，刚起身，背后就传来了少年略微沙哑发沉的嗓音。我转身才发现少年不知什么时候已经起身了，来到了我的面前。他比我高了一个头，穿着黑衫，深色长裤，身姿修长又挺拔，清冷禁欲，单手抄在裤袋里，周身都弥漫着一股慵懒散漫的味道。我的眼神不自觉地落在他的小腹，穿着衣服倒是看不出来，没想到他脱了衣服身材这么好，而且他竟然有腹肌，我刚刚还不小心摸到过，硬硬的，好结实。意识到自己在想什么，许生香不敢置信地捂住了自己的眼睛。天哪，我到底在想些什么？简直要疯了！看着面前指到自己胸膛的女孩，一下红着脸，一下又就捂住自己的眼睛。风城皱了皱眉，有些不能理解，你在做什么？听到这话，我赶紧将手指移开，却又不知道该怎么回答。我总不能告诉他我在想他没穿衣服的样子吧？不过他刚刚说了什么？东西还给你。所以他刚刚说我东西掉了，是他捡到了。他过来也是为了还我东西。我就说他怎么会突然过来找我？他明明躲我都来不及了。这么想着，我又有点难过。只是我到底掉了什么？我没发现自己掉了什么东西，一瞬不瞬地盯着他。你要还我什么？
风城垂下眸子，把手揣进口袋里，面无表情地从裤袋里拎出了一抹唇白，在我面前晃晃。这个那个东西，我看一眼就认出来了，是我再熟悉不过的。那是我的小内内。我的脸瞬间涨得通红。他怎么能随便把女生的内裤拿在手里，还是从他贴身的裤子口袋里拿出来的？你还给我！我红着脸伸手想要抢过来，结果他一抬手臂，我就扑了个空。我抬头瞪着他，你干什么？风城一手抄在裤袋里，一手举高，低头睨着我，你急什么？我话还没说完。那你快说。我的内裤还在他的手上，我现在才没工夫听他要说什么。相比于我的着急，风城就显得淡定多了，耐心给我描述道，你刚才掉在地上，忘了带走，我给你洗干净了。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听到了什么。他还给我洗了内裤，谁要他洗了？我觉得自己的好脾气就快要用光了。可某人还没有察觉，语气平静地问出了心中的疑惑，不过这个太小了，你确定你穿的了？谁要和他讨论这个？况且这种东西都是有弹力的好不好？这个画风实在是太诡异了，我觉得不能再这样下去了，一定要把内裤拿回来。虽然我身高不够，但我还是努力踮起脚尖，想要抢回他手里的小内内。这个时候没有得到回复的风城微拧了下眉，刚好低下头来想要看我的反应，一低头一踮脚，完美的接吻姿势，双唇就这么不期而遇的碰上，两个人同时愣在了原地。时间好像在这一刹那静止了，整个房间突然变得寂静无声，唇与唇之间触碰的酥麻感让两人的呼吸微乱。这个时候只有心跳的声音是清晰的。先退开的是我，脚后跟落地的一瞬间，我就捂住唇，往后退了2步，黑白分明的大眼睛无措地望着他，心跳早已经不是我自己的了，就好像偷吃了糖果的小孩，做了坏事后有点兴奋，有点懊恼，更多的是那一抹甜，不只是嘴里甜，连心口都是甜的。可是他已经有喜欢的人了，我这样会不会不太道德？想到这里，我的转过身子，走到床边，掀开被子钻了进去，我好困，要睡了。言外之意就是我要睡了，没什么事你就快点走吧。毕竟这一幕真的太尴尬了，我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要是他冲我发火，说我占他便宜怎么办？所以我才先发制人。我窝在被子里，耳朵却是听着房间里的动静。过了好一会儿，我才听到了一声轻微的关门声，顿时松了一口气。又过了好一会儿，我才猛地想到了什么，掀开被子，在房间找了一圈，没有。我抬起手臂，纤细的手指捂住了眼睛。我的小内内不会又被他带走了吧？想哭，风城回到房间，整个屋子静悄悄的。阳台上的2只已经没了动静，不知道是不是彻底醉死过去了。风城先去了阳台，踢了2下椅子，将已经不省人事的2只叫醒，去洗澡，到床上去睡。2个人打着哈欠，还迷迷糊糊的。风城没再管，走到他的床边，直接倒在床上。这时脑海里浮现的是我给他吹干头发时，纤细的手指穿过他头发时的触觉，还有我的小手抚上他的额头时那一抹温软的触感，和那一句饱含关切的很难受吗？我大概不知道，他喝酒从来就没有醉过，更别提就这么几瓶啤酒。也只有我会这么单纯的，他说什么就相信。风城躺在床上，一条大长腿曲起，一只手枕在脑后，才意识到另一只手上好像还有什么东西。他好看的眉头微微皱起，举起来一看，这才发现他转了一圈，又把我的小内裤拎了回来，盯着那抹唇白，他的眸色逐渐加深。好一会儿，唇角忽地浮现了一抹微不可察的笑意，原本枕在脑后的手臂也举起来，2根手指扯住边边，往两边拽了拽。我的腰好像只有这么细吧？我每天是没吃饭吗？怎么这么瘦的？他2个手掌就能将我完全握住，好小，真的好小。光是看着这一抹白色，他就能在脑海里描绘出我身体的曲线，青涩玲珑的，属于少女的美好。反应过来自己在做什么，他唇角的笑意蓦地消失不见，起身坐起来，白皙修长的手掌按住了自己的额头。他发现自己好像有做变态的前置，拿着我的内裤笑什么？哎，我说阿成，你手里拿的什么？走路都有些摇摇晃晃的唐毅从阳台出来，见他坐在床上，手里还拿着东西，有些好奇地问了一句。喝得醉醺醺的他没有看清楚那是什么，只隐约看到一抹白。风城若无其事地望过去，随手将那块小布料塞进枕头底下，没什么。眉梢微微一挑，你不洗澡？他看到某人直接朝床铺走了过来，唐毅打个哈欠，一身的酒味就要往上铺爬，太累了，明天再洗吧。爬到一半时，突然被一股囚禁的力道拽了下来，耳边是冷冷的警告：滚去洗澡，不然你就睡阳台。大哥，我又不挨着你睡，你咋这么多事？唐毅呈投降状趴在爬梯上，不满地嘟囔了2句。呵，回应他的是一声轻斥。他这兄弟洁癖真是越来越严重了，男孩子不都是这么糙吗？这么讲究做什么？但他还不想真的被他丢到阳台过夜，只好拿了毛巾，迷迷糊糊地开门出去了。房间终于又恢复了安静，风城单手按住额头，整个人又木地倒下去，拉过被子搭在头上，遮住了那张帅气到有些过分的脸，以及那双暗光浮动的黑眸。大概是因为喝了酒的缘故，心里莫名的有些焦躁，竟然有些睡不着。刚才发生的一幕幕画面不断在他脑海里交替播放，指腹按住了薄唇。其实最让他忘不掉的是那个一触即离的吻，明明只是极轻的一个触碰，却在他的心里泛起了阵阵的涟漪。我的唇好软，和他之前尝过的一样，还是那么甜。太过美好的触感让他有些难以入眠，唇上仿佛还残留着那一抹异样的酥麻，以及那异常香甜的气息。他刚才多想就这么狠狠吻上去，掠夺我的甜美，可我逃得太快，根本不给他任何机会。是因为不能接受这个吻，一想到我可能会反感他的吻，甚至是厌恶，他的心脏就泛起了细密的疼痛，想占有我，想将我禁锢在怀里，哪也去不了。他们之间离得越近，他心里那抹冲动就越是难以自持。可是这种想法太危险，我才18岁，这句话也是对他自己说的。他必须让一切退回到原位，即使是在一片黑暗中，少年的脸部轮廓也依旧立体俊美的，仿佛精雕细琢过。眼底的那一抹炙热被他无声的掩盖，那双泛起涟漪的黑眸终于又恢复了平静。我掀开被子，打算睡觉。今天已经很晚了，我决定明天再去找他，把我的东西要回来。我躺在床上，关掉了床头灯，过了好一会儿，却翻来覆去的睡不着。在一片黑暗中，人的感官往往就会变得更加清晰，脑海里清晰浮现的是那个一触即离的吻，那可是我的初吻。
就在今天给了我喜欢的人。虽然那只是一个意外，还是在他喝醉的情况下，可光是想到这件事，他的嘴角就止不住的上扬，心里不断溢出的甜意就快要将我溺毙了。毕竟那可是我最喜欢的男孩，尽管他已经有了喜欢的女孩，我不能光明正大的喜欢他，就连不小心吻到了他，都只能躲在房间偷着乐。可是还是很高兴，怎么办？我的心跳始终平静不下来，就像有一只小鹿在里面撞来撞去，撞得我既甜蜜又焦虑。明天见面了，该要怎么面对他？他会不会生气？或许他根本就不会记得这个对于我来说美丽的意外。又在床上辗转反侧了好一会儿，房门突然被人咚咚咚的敲响，很轻的声音。我侧耳听了一会儿，确定自己没有听错，真的有人在敲门。我打开床头灯，只好又穿上拖鞋，走到门边将房门打开。门外站着一个小男孩，6、7岁的样子，手里抱着一张画，睁着大眼睛望着我，看起来很乖，软萌软萌的。我怔愣了一下，蹲下去摸了摸他的头，小星星，怎么这么晚还没睡？小星星抿着小嘴，那模样看起来透着几分倔强。你说过，只要我想，什么时候都能找你，是真的吗？小星星的名字叫孔一星，孤儿院1个月前新来的小朋友，因为父亲生意失败，欠下了一笔巨额高利贷，被追债追得很紧，又没有能力偿还，父母双双跳楼自杀了。跟其他被送来孤儿院的小朋友一样，这个世界上他已经没有其他的亲人，也或许是有亲人，可没有人愿意接那一个拖油瓶在自己家里，所以他只能被送来这里。我还记得他刚来的时候沉默寡言，一句话也不说，谁也不理，就像那时候刚来孤儿院的他一样。我试了好久，他才愿意试着跟我沟通交流。可是他说出的第一句话几乎叫我泪奔。他说我什么时候才能回家？那时候的他大概还不知道，从那一天开始他就已经没有家了。所以我很心疼他，觉得他们之间有些相似。事实上，到现在为止，他都只愿意跟我一个人说话，甚至连唐妈妈有好几次想要跟他沟通，最终都以失败告终。这样一个不爱说话、不爱跟别人闹作一团的小孩，性格是有些不讨喜的。我从小就经历过，也知道那种被人排斥、被人欺负是什么滋味，所以我才会跟他说，只要他想，什么时候来找我都可以。见我不说话，小星星绷着小脸，语气透着不安。你白天不在，我只有晚上才能过来找你。我突然有些心疼，他还这么小，正是需要朋友的年纪，肯定也会觉得孤独无助。算起来，我升高中也快1个月了。这1个月的时间，我每天都是起得很早，回来的又很晚。周末休息也大多在完成学习任务，很少陪他一起玩。也难怪他今天这么晚还没睡，过来找我。当然，只要你想，什么时候都可以。我摸了摸他的头，起身，偏开了身子，让他进去。走廊风大，先进来。小星星看了我一眼，抿了抿唇，稚嫩的小脸上面露了几分犹豫，会不会不太好？我愣了一下，什么不太好？小星星一本正经地回答道：“你是女孩子，我进你的房间会不会不太方便？”看他一副少年老成的模样，我却没有笑，心口莫名的有些疼，轻轻揉了揉他的头，认真回答道：“不会，我只让我喜欢的人进我的房间。”喜欢的人？这么说，他是我喜欢的人了？小星星面露了几分羞涩，刚准备昂首挺胸地走进去，但是想到刚才在转角时，他才看到风城从我的房间出去，他就又绷起了小脸。难道那个嚣张自大的家伙也在我喜欢的人名单里？他仰起头，认真地看着我。那你喜欢的都有谁？我没想到自己无意中说出的一句话会被他这么探根究底的询问，刮了刮他的鼻子。我哥，你呀，唐妈妈，还有风城2个字，我还没说出口就先顿住了，然后点了点头，就这些。小星星看了一眼我口是心非的模样，抱着心爱的画作，迈着小短腿走了进去，顺便替我补充了，还有风城，你真花心，喜欢这么多人。被一个小孩子说花心，我顿时不知道该说着什么了。他知道花心是什么意思吗？而且为什么他跟自己说话能这么没大没小的？我把门关上，这才跟着走了进去，行使身为姐姐的职责。你怎么能直呼他的名字，要叫哥哥，知道吗？这个他指的自然是风城。从小到大，我就是最小的那个，一直被他们保护得很好。现在终于轮到我管教别人了，这感觉竟然还不赖。小星星坐在刚才风城坐过的那张椅子上，因为年纪太小，脚还够不到地面，只能在空中荡来荡去。听到这话，他只看了我一眼，果断地拒绝了，不要。拒绝得太过果断，我顿时一噎，为什么不要？关于这个问题，他显然不想回答。小星星抿着小嘴，低下头不吭声了。我有些惭愧，貌似我这个姐姐做的有点失败，因为她不仅不肯叫风城哥哥，我也从没听过她叫我姐姐，都是省略了称谓，直接说你。这大概也是为什么许生香觉得她有些少年老成的原因。也许她只是还不能接受这一切，我也不能强迫她对自己完全敞开心扉。好吧，我放弃了，直接跳过了这个话题，指了指她怀里的画纸，然后冲她摊开手心，今天画的吗？给我看看。听我提到这个，小星星下意识的就想要将手里的画藏起来，发现自己这个举动有点多此一举，她的脸染上了一抹红，犹豫了一下，似乎在考虑要不要给我。那模样总算有了一点小孩该有的样子。我忍不住笑了，干嘛？舍不得给我看？听他这么说，小星星有些急切地反驳道：“当然不是，他只愿意给我一个人看的。”小星星红着脸，慢慢将怀里的那幅画拿出来，递给我，清澈的眼睛满含着期待地看着我。我接过画纸，轻轻揉了揉他的头发，好乖。小星星有些不好意思，低下头不看我了。我将手里的画纸摊开，他画的是一幅油彩画，中间是一个女孩，旁边是一大片的向日葵，女孩是彩色的，向日葵是黑色的，好奇怪的配色。小星星主动开口替我解释，那个女孩是你。她难得的有些害羞了。其实她今天过来就是想把这幅画送给我，只是有些不好意思，不知道怎么开口。我愣了一下，心里充斥了一抹暖意。想到她刚来的时候画的画还是暗色系为主调，整幅画都是大片大片的黑色，让人感觉到她心底的压抑排斥。虽然现在还是黑色为主调，但是至少她现在愿意尝试彩色了，可以看得出来她也正在慢慢走出来。想到这里，我笑了，画得好漂亮。那是一个发自内心的笑容，明媚舒服，像是初雪融化之后的温暖，让周围的人都能受到我的感染。小星星心里也莫名的有些甜，只要看到我的笑容，就算我这段时间没有来看她，也能够原谅了。她红着脸，低下头，若有所思地晃了2下脚尖，小声问道：“你在学校是不是有很多人喜欢你？”她问的问题跨度有点大，简直风马牛不相及。我想了一会儿，看着手里的画作，轻描淡写的回答：“没有啊，没有人喜欢我。”怎么可能？
小星星立马坐直了身体，明显是不信。我被他的态度搞得有点糊涂。确实没有啊，他反应怎么这么大？小星星眨了眨大眼睛，你难道就没有收到过情书，或者别人跟你告白吗？毕竟像他们那么大的男孩女孩，不都喜欢做这种事吗？说到情书，我长这么大，确实一封情书都没有收到过，也没有人说过喜欢我。但是好奇怪，我之前并没有认为这是一件多大的事情。别人喜不喜欢我，跟我有什么关系？我又不用别人的喜欢。只是现在我喜欢的人不喜欢我，我才意识到这个问题来。对呀，为什么没有人喜欢我？难道是因为我长得不漂亮？第二天早上6点半，我穿着蓝白的长袖校服，拎着书包从房间出来，就看到许伯川和唐毅已经在等着我了。两人分明都穿着同样的校服，可是风格却完全不一样。许伯川穿校服总是将拉链拉到最高，半张脸都能被挡住；唐毅则是风骚的只拉到一半，领口大敞着，一高冷一风流，风格迥异。两人正在说笑打闹，唯独没有看到风城。看到我过来，唐毅从校服里掏出一袋包子，递过去：“香香宝贝，我刚去买的，趁热吃了。”许生香伸手接过，走到他们跟前，看了一眼他们的房间。他呢？不用问，许伯川也知道我问的是谁。不知道为什么，他有点莫名的心虚，但他还是很自然地接过我的书包，随口编了个理由：这不马上要月考，阿成就先去学校了。懒洋洋撑在墙上的唐毅顿时一个踉跄，像听到什么天大的笑话似的。屁！你什么时候见过阿成在意过月考这种东西？他估计是昨晚喝酒喝多了，脑子抽了吧，竟然跑去早读。许伯川抬起一条腿，做事要踹他，滚你丫的！就你话多。本来也是，高中2年，风城从没早读过，也不知道最近是抽了什么风，还装起好学生来了。我垂着眼睑，安静听着。失落是肯定的，而且我的心隐隐又有下坠的趋势，绕了一圈，又回到了前几天的那种状态。刻意和我保持距离，总是若有似无地躲着我。我甚至不知道原因，找不到理由，还是因为我做错了什么事情，他讨厌我。高中要早读，他们到学校时，学校门口已经有很多人了。校门口人多，骑单车有点困难。我从许伯川的单车后座上下来，就和他们一起步行进学校。注目礼是肯定的，毕竟这2只加上风城，3个人都是学校的风云人物，哪一个单独拎出去，都是能撑起校曹这一称号的人物。偏偏他们还是同一个学校，同一个班，尤其是现在多了我。以前这3个风云人物经常一同进出，身边从来没有女生能近身。那么多女孩写情书，外加当面告白，没有一个成功过。就连3个里面看上去最风流的唐毅，都没能被任何一个女孩攻克下来。可没想到新学期开学后，一切就发生了反转。3大魔王旁边竟然多了一个女孩子，而且那女孩子还是高一的新生。最重要的是，这女孩长得也太漂亮了吧！如果是一个长相普通的女孩，那她们还能在背地里吐槽吐槽，以发泄心中的不满。可我长得这么漂亮，一切就理所当然多了。谁还能说什么？只能在心里感叹，为什么长得好看的人就只跟长得好看的人玩？以前只要是他们出现的地方，大多是女孩红着脸议论，而现在不仅女孩对他们行注目礼，连男孩也会停下来，红着脸指点议论。女孩看的是那3只，而男孩看的自然是我。漂亮，太漂亮了！怎么会有人连这么丑的校服都能穿得像仙女服似的？这估计是男孩子们的想法。陪他们锁好单车，许伯川和唐毅就会送我到班里，这是每天的必要行程。出了车棚，许伯川一手拎着我的书包，一边和唐毅拌着嘴，我则是安静地走在他们旁边。远远的有一个男孩手里拿着一个粉色的信封，红着脸朝他们走过来。每当发生这种情况时，2个男孩对视一眼，早已有了默契。在男孩走到跟前来的那一刻，直勾勾地看着我，还没来得及开口，唐毅已经一手揽住他的脖子，咦，是你呀，过来谈谈。然后将他往另一个方向带过去。这种事情几乎每天都会发生。我看了眼他们离开的方向，随口问了句他认识的人。许伯川反手把书包搭在肩上，点头，含糊不清地糊弄过去，大概吧。我点了点头，对此深信不疑，只是小声地嘀咕了一句，哦，他怎么谁都认识？许伯川这一边被莫名其妙带离开的男孩一脸懵逼，直到看不到我了，唐毅才松开手，将那个粉色的信封夺过来，拿在手上把玩着，问道：喜欢香香？反应过来他嘴里的香香是许生香。男生愣愣地点头，随即红了脸，啊，是的，这个是想要给他，你这样不对知道吗？不等他说完，唐毅就打断了他的话。男孩又愣住了，哈。唐毅一手搭在他的肩上，耐着性子解释道：喜欢香香的人那么多，你知道为什么香香从不搭理他们吗？这个他还真不知道。男孩摇头。唐毅冲他勾了勾手指，压低了嗓音，因为香香眼光很高的，就比如说你有我帅吗？校草之一。男孩上下看了他一眼，老实摇头。对于他的诚实，唐毅很满意。那你有许伯川成绩好吗？全校第一。男孩想了想，又摇头。唐毅继续发问，那你有封城会打架吗？一中老大。男孩想都不用想，猛地摇头。唐毅点了点头，既然你这么没用，那你认为香香凭什么会喜欢你？唐毅点了点头，既然你这么没用，那你认为香香凭什么会喜欢你？男孩无言以对。听起来好有道理的样子。男孩终于低下头，一脸的生无可恋。对于他的反应，唐毅十分满意，替他整理了一下校服领口。好了，认真学习，不要再想这些不利于身心健康的事了，知道吧？男孩犹豫了一下，终于点头了，一脸土色的朝教室走去。看着他离开的萧条背影，唐毅举起那封情书，桃花眼笑的眯成了一条缝，心情很不错。瞧瞧他多仁慈，无形之间就将人给劝退了，哪像风城那个家伙，每次都是直接冷着一张俊脸将情书夺过来，那双慵懒冷漠的眼神直勾勾的盯着，戾气十足的甩下一句离他远一点，然后滚，要多无情有多无情，而且那可是赤裸裸的恐吓。这些事情我哪里会知道？我从来不关注这些的，又怎么会知道？原来我的桃花早已经被那3只掐得一朵不剩了。桃花不存在的，连桃花苗都会被扼杀在摇篮中。打算给我递情书的男孩，也没想到他的初恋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
失败来得太快，他还有点没有反应过来，满心失落地走到教学楼，正准备回到教室，就听到一声嗓音略沉的声音：“你过来一下。”慵懒中带着一丝危险。男孩抬起头，四处看了看，就看到前方不远处一棵槐树底下，慵懒靠在树干上的风城，穿着白色衬衣、黑色长裤，单手抄在裤带，嘴里还叼着一支烟，透过烟雾，用那双危险的黑眸紧紧盯着他，说不出的邪思散漫。男孩指了指自己的鼻子：“我。”风城将烟头丢在地上，用脚碾灭，冲他勾了勾手指头。男孩愣愣地走过去，心惊胆战。毕竟面前这位可是南城一中的老大，一言不合就用拳头来解决问题的暴力分子。好不容易走到他跟前，男孩咽了口口水：“您找我？”不知不觉间，连敬语都用出来了。风城轻嗤了一声，调整了一下站着的姿势。他的身高太占优势，是一般男生无法企及的高度。现在他就这么懒洋洋地靠在树干上，都高出男孩一大截，仿佛睥睨着一切，让人无形之中就产生压力。然后他开口了，嗓音清冽磁性：“你给他递了情书。”空气中有一丝危险的气息在浮动。男孩感觉自己腿有点软，为什么他觉得如果他说是这位老大，就会毫不留情地给他一拳？男孩小心翼翼地点了点头，随即又猛地摇头，声音都有些抖：“您是说许同学？我是想给，但是还没来得及，这是实话。”风城逆着他，那双狭长的黑眸里仿佛还晕着一团还未散去的寒气，看起来慵懒又危险，离他远一点，懂？话语里是毫不掩饰的警告。男孩苍白着一张脸，忙不迭地点头，懂了。现在这种情况，他不懂也得懂，因为这位真的太吓人了。风城终于满意了，将手抄进裤袋里，嗓音慵懒：“很好，滚吧。”男孩简直欲哭无泪，哭丧着一张脸，不敢回头，直接往教学楼走去。这一边，许伯川送我到教室门口，就将书包递给我，揉了揉我的头发：“中午我来找你，一起吃饭。”他们是走读生，但中午也不能出学校，都是在学校食堂吃饭。自从我上了高中后，我每天都是和他们在一起吃午饭，这已经成为了惯例。我看他一眼，没有拒绝。好，许伯川笑了，那眼神宠溺的不行。看着教室门口的这一幕，围观群众又开始了新一轮的日常怀疑人生中：为什么在我面前，这位就能笑成这样？那模样简直就温柔无害的不像话。要知道，平时他可不是这样的呀。而且这两位的颜值简直不要太高，明明都穿着校服，却愣是有一种在看偶像剧的即视感。我可不知道围观群众心里会想这么多，也不知道平时在学校的许伯川是什么模样。在众人的注目礼下，我拎着书包走进教室，在自己的座位上坐下。门口的许伯川确定已经将小公主安全送到，这才转身，脸上的笑容收敛得一干二净，面无表情地朝高3的教学楼走去。他怕不是学过变脸哦，可能是许伯川刚才面对我时那温柔无害的样子，又蒙骗了不少女孩的眼睛。又有胆大的女生直接冲到面前，红着脸给他递了情书：“学长，我喜欢你很久了，希望你能收下这个。”一封粉色的信封递到他面前。面对这种情况，许伯川连看都没看女孩一眼，领口将大半张脸都挡住，只露出一双冷漠的眼睛，一丝停留也没有，目不斜视地走过去，仿佛那人是空气。毕竟年纪还小，被喜欢的男孩这么无视之后，女孩的眼眶隐隐有些泛红。群众哗然，很好，这才是他们所熟悉的那个高冷学长。许伯川双手抄在裤带，正准备下楼，远远的就看到刚才给香香递情书的小子迎面走过来。他想了想，抬起手臂：“谁知道？”那男孩一看到他就瘪着嘴，一副要哭出来的样子：“学长，我错了，我再也不敢了，我保证我以后一定离许同学10米远，一句话也不会跟他说，还不行吗？”此刻他已经在心里后悔了800遍，他这辈子做的最错误的决定，估计就是给我 W 写了一封情书，竟然被轮番警告了个遍。刚才被2次警告的他，已经临近崩溃的边缘，现在直接绷不住了，嚎啕大哭着逃远了。许伯川拧起了眉头，什么情况？他还什么都没说。唐毅那小子对人家都做了什么？高一一班。我坐在座位上，拿出上课即将要用的书本，有3、3两两的女孩子，我为圆点，慢慢向我的方位移动。我平时在班上很少与别人交流，不管是男孩还是女孩，我身上总有一种拒人于千里之外的清冷气质，就像初雪般彻骨，让人不敢随意靠近。可即便是这样，一些女孩子还是抵抗不了男神的诱惑，想要我转交情书。毕竟比起那3位大魔王，女孩子还是要好说话一些吧。桌前突然变暗，我不经意抬起头，就看到自己桌前围了一圈的女孩们，顿时有些不解：“你们有事？”我长得真的好漂亮，就像橱窗里的芭比娃娃。抬眼的那一瞬间，众人顿时听到了花开的声音，连女孩都感觉自己被秒到了。女孩们互相推搡了一番，终于红着脸开口了：“我们有一些东西想让你帮忙转交一下。”话落，几个粉色的小信封推到了我的跟前。“可以请你帮我转交给风城吗？麻烦你帮我转交给许伯川，能麻烦你帮我转交给唐毅吗？”看着那些信封，我愣了一会儿，随即很缓地笑了，抬眸看着他们：“你们为什么不自己去给？”那一笑美得惊心动魄，班里的一众男生顿时捂住了心口。糟糕，心上中了一枪。可是这么漂亮，他们也无能为力呀，又不能告白，就连说句话，要是被学校的3大魔王知道了，都会被拉出去口头警告一番。女孩子还是有些害羞的，其中一个打了个头，我们之前给过的，可是许学长从来不接的，唐学长接了，可是也是从来不看。其实他们没说的是，最丧心病狂的要数风城，每次有人给他递情书，他都是拿过来直接丢进垃圾桶，再警告一句离我远一点，一句多余的废话也没有，无情到了极致，不知道伤了多少天真少女的心。女孩有些难过，其实我们没有别的意思，也知道他们不可能会喜欢我们，只是想把自己的心意传达出去。我有些怔住了，还真是勇敢啊，只是为了让喜欢的人知道心底里那份不安的悸动和朦胧的喜欢罢了。他们比我勇敢多了。我也有喜欢的人啊，可是却不敢对他说，只能将那份喜欢偷偷隐藏在心底最深处。我想了想，轻轻点头，可以。女孩们简直不可思议，我原来这么好说话的，顿时感激涕零，纷纷将心意放过去。信封在桌上立刻堆成小山，我大概点了一下，10几封，而其中有一半都是给风城的。毕竟就颜值来说，风城那张脸确实太抗打了。即使他平时爱打架，上课时间多半是在睡觉，经常把老师气得半死，可光是看着那张脸，
女孩们表示一切都能原谅。上课铃声响了，班主任背着手走进教室。得到肯定回复之后的女孩们顿时一哄而散，赶紧到自己的位置上坐好。我长呼了口气，觉得空气好像都变得顺畅了不少。班主任站在讲台上，拍了拍讲桌，庄严的眼神环顾一圈，沉声道：“我去开个会，这节课自习。”教室里发出了一阵很低的欢呼声。班主任凌厉的眼神一扫，教室顿时又变得鸦雀无声。交代让班长管理班上的秩序之后，班主任就神色匆匆地出去了。我将信封放进抽屉，坐在我前面的张小鱼突然转过身来，激动地看我：“小姐姐，你真要帮他们转交情书啊？”平时很少跟班里的人有交流，但张小鱼就是极少数中的其中一个。他是丰城的头号迷弟，也可以称之为小跟班。据说是因为无意间看到过丰城跟人家干架的画面，太他妈帅了，从此沦陷为最大的粉头。他曾经不止一次看到他跑到丰城跟前嘀嘀咕咕，也不知道在说些什么。不过因为有这层关系在，他也顺带着跟他说过不少话。我很平静地看他一眼，兀自翻开了书本，语气淡淡：“不行啊，我帮人家转交情书，你激动什么？”我淡定的样子让张小鱼顿时一噎，那倒不是不行，只是难道你就不怕他们把学长们给抢走吗？抢走？我动作一顿。张小鱼狠狠地点了点头，原本只是侧个头的人，整个身子都转了过来。当然了，要是3位学长真的看了那些情书，被打动了，一时没忍住，谈了个恋爱，剩下的话他没再说，我自己去自由发挥想象力，一些话点到为止就可。毕竟3位学长这么宠他们的小公主，我应该也同样在乎他们才对。作为一位非常称职的眼线，不仅要在关键时刻汇报许生香在班里发生的一切事情，还要在适当的情况下给小公主提点。我皱着眉头思索了一会儿，如果是许伯川和唐毅的话，倒是还好。可丰城，我当然不允许有人把他抢走。我点头喃喃道：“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张小鱼松了口气，果然小公主还是非常在意3位学长的，一听到有人会抢走他们，我就不淡定了。我把抽屉里的10几封情书拿出来，又把其中要给丰城的那7、8封挑选出来，让我把这些给他们退回去。他有些好奇的看出头，看了一眼我手上的情书，你为什么只退这些？我的身形有些顿住，意识到我这举动好像有点太明显了。我把那摞情书又放了回去，很认真的回答：“我逗你的，都答应人家了，怎么能辜负人家的期望？”张小鱼有些无语，那请问你刚刚是在做什么？看我真的把那摞情书又放了回去，张小鱼在一旁苦口婆心的劝他：“小姐姐，你真的要替人家送情书？你真的不再考虑吗？”三思啊！我一脸嫌弃的把他的头推过去，你好吵啊，走开！他这是被嫌弃了吗？张小鱼忍了半天，又转过头来，还想再劝我，他还没能开口，就被我瞪了一眼，外加口头警告：“闭嘴！再多说一句，我叫阿成打你！”听到这话，张小鱼咽了口口水，顿时闭上嘴巴，不敢吱声了。要知道，别人说的话，丰城或许不屑一顾，但这位说的话，那绝对是有求必应。如果我真的让丰城来打他，那自己的小命还保得住吗？他还是老实的去看书吧。世界总算安静了，我翻动着面前的书本，可想起抽屉里的一大摞情书，我有些看不进去了。而且昨晚的那个问题，我还没有得到解答。为什么没有人喜欢我？长到这么大，一封情书都没收到，而那3只为什么能收到这么多的情书？这么对比起来，我岂不是有点丢脸？难道我长得真的很难看？在班里面，我也就跟张小鱼熟了一点而已。用笔戳了戳他的背，张小鱼把头转过来，以眼神询问：“您老还有事？”我想了想，问了一个我觉得非常重要的问题，以最平淡的口吻：“丰城的事，你作为他的铁杆粉丝，不是最清楚了吗？你知不知道最近有没有哪个女生跟他走得很近？”关于这个问题，张小鱼仔细回想了一下，点了点头。我立刻警惕起来：“有。”张小鱼思索了一下，又摇了摇头。我没能弄明白他想表达的到底是什么意思。你哑巴了，干嘛不说话？张小鱼连脚带手的比划了几下，发现没什么用，干脆放弃了。不是你让我闭嘴的吗？不过关于成哥有没有和哪个女生走得近的问题，张小鱼故作深沉的摸了摸下巴，答案当然是有了。许生香心里顿时一紧，谁？原来还真的有，我怎么没有见到过呢？难道是隔壁学校的？大意了。张小鱼用下巴示意，不就是你了？他说话能不能不要这么大喘气的？我盯着他，眸色清冷，我还用得着你说？我是说除了我呢？那就没了。张小鱼回答得很快，这个问题只要长了眼睛的都知道的呀。不过张小鱼摸了摸下巴，狐疑地看着我，你为什么只问成哥？明明3个人都非常紧张，我也同样都是超高人气，那么受女孩子欢迎，可为什么小公主偏偏只问关于成哥的事？她好像闻到了一丝不同寻常的味道。我略显心虚，一时冲动，忘了前面这人是八卦本尊，差点就暴露了。喜欢丰城，这是我的少女心事，属于我一个人的小秘密，怎么能轻易告诉别人？其实最重要的，我喜欢的那个人不喜欢我，这要是被别人知道了，多丢脸啊！我有个小习惯，一紧张就爱在纸上画来画去，反应过来的时候，纸上已经多了一只猪。我随手撕下来，揉成一团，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还不是因为你成哥最近内分泌失调，变得莫名其妙的，我这才问问你。张小鱼不敢相信自己听到了什么，一副问号脸，内分泌失调，莫名其妙。小公主，你确定你说的是我成哥？我刚刚都说了什么？我干笑了2声，试图转移话题。我讲的笑话好笑吧？其实我想问的是，你有没有觉得他最近怪怪的？刚刚那是个笑话，他真没听出来。不过成哥怪怪的，他没觉得呀。每天依旧是那副慵懒冷漠到六亲不认的帅气模样。张小鱼摇头，没觉得。我觉得我成哥就是完美男人的代表，帅呆了。他还真是随时随地不忘拍他成哥的马屁。我拿起笔，心不在焉的在本子上随手画了2下。看来他知道的情报也不算太多嘛，连这个都不知道，那就只能问点其他的了。我把手里的笔放下，章鱼，那你知道怎么鉴定一个人长得好不好看？张小鱼一脸疑惑，我的思维未免也太跳跃了，刚才不是还在问成哥，怎么一下子又跳到这个问题上了？以为他是没懂自己的意思，我又解释了一遍，就是一个女孩子从来没有被别人喜欢过，她不知道是不是自己长相的原因。哈，这个问题，张小鱼原本准备脱口而出，谁这么傻？关于自己长得怎么样，自己心里难道没有点避数？但这可是公主问出的问题，她怎么能这么回答呢？她也完全没把我口中的那个女孩往我身上联想，毕竟就从来没有被别人喜欢过这一点来说，就绝对不会是我呀。
光是他知道的喜欢小公主的男孩就可以绕学校一圈。既然跟小公主无关，张小鱼回答问题就有些敷衍了，随口答道：“这还不简单，叫他问一下身边的人不就知道吗？”问身边的人，我在心里思考了一下可行度。问题是，我身边不也就只有许伯川、唐毅、风城3个人吗？问他们，按照他们的风格，不就是各种花式彩虹屁拍上天，什么香香是世界上最美的女孩，香香比任何女人都要可爱之类的。我想听的是实话，才不要听假大空。可我不知道的是，在他们心里，他们简直说的就是大实话。我清了清嗓子，试探地询问道：“还有别的方式可以确定吗？”别的方式？张小鱼完全没想过那个女孩会是我，毕竟就我的颜值来说，完全不需要别人的肯定来给我自信。因为不管是谁，要是长了我那样一张脸，绝对走路都可以横着走的存在。我肯定是帮我的朋友问的。既然小公主诚心诚意地发问了，张小鱼认真思考了一下，给出了一个自认为非常靠谱的答案。如果她想知道答案的话，找一个男孩，一直盯着对方看，看他会不会脸红。我点了点头，拿着笔在纸上认真地记下来。张小鱼停了下来，你在干嘛？我头都没抬，我先记下来，到时候再告诉他。哦，张小鱼点了点头，正准备问那傻子是谁啊？不过他突然想到，香香公主可能是替他的好朋友问的，他当然不能这么说我的好朋友。话到嘴边绕了一圈之后，就变成了那女孩是谁啊？好想知道，这么傻的女孩，她认不认识？我的笔尖停顿了一下，随即抬头看着她，你不认识的，继续。张小鱼又点了点头，继续刚才没有说完的话。如果那女孩漂亮的话，男孩会脸红；不过如果很丑的话，那女孩估计会挨上一拳，也说不定哦。不会吧？还有挨揍的风险。我抬起手摸了摸自己的脸蛋，这牺牲好像有点大。看到我的动作，张小鱼更加一头雾水了。你摸自己的脸干嘛？我眨眨眼睛，悻悻地把手放下来，随便编了个理由，没就牙痛。张小鱼眼睛里闪过一丝微光，此处要划重点。小公主牙痛，等下一定要去跟学长们好好汇报才行。我记完笔记，觉得受益匪浅，十分好学的又问出了一个问题：那章鱼怎么让一个男孩喜欢上一个女孩？我真的是没办法了，才不耻下问的。因为风城不仅不喜欢我，还成天躲着我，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风城被别的女人拐跑了，必须得想点办法才行了。喜欢上，此刻张小鱼的重点全部放在了上这字眼上面。没想到小公主看起来这么单纯的人，问问题竟然这么直接的。小鱼一脸暧昧地盯着我，小公主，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一来就问这么劲爆的问题。我有点没懂，这个问题怎么了？劲爆的点在哪里？关于这个问题，我特别有经验。张小鱼兴奋地给我传授经验，买一根冰棍，让那个女孩在她喜欢的男孩面前从下道上舔着吃。我手上拿着笔，记完笔记后抬头看了他一会儿，意识到已经没有下半句了。说完了，就这样。张小鱼点头，就这样啊。我觉得自己的智商受到了严重的挑战，就在他面前吃根冰棍，风城就会喜欢我了，这是什么原理？看我一脸不信的样子，张小鱼信誓旦旦地保证这一招绝对管用，记住精髓，一定是从下道上舔着吃，你放心，一定能让他背上。我自动忽略了他后半句话，将精髓记下来，从下道上舔着吃。我记住了。我才发现自己原来还有很多问题要问。桌子突然被人砰砰砰地敲响，我迷茫地抬起头，就看到班长一脸严肃地站在桌前。你们俩还准备聊多久？开小差被抓的正着，对于我这种好学生来说还是第一次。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做呢？张小鱼眼睛滴溜一转，赶紧拿起书本。班长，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其实我们是在讨论学习。我跟着点头，对，学习。班长点头，学习怎么吃冰棍？之后的半节课里，我都没能找到机会再问任何问题，因为每当我有一丝想要戳张小鱼的苗头，就会发现班长转过头，一瞬不瞬地盯着我，眼神中充满了警告。我顿时一点想法也没有了。上午的课程结束后，我打算去高3教学楼找许伯川他们一起去食堂吃午饭。我下了楼，才突然想起了那些情书都忘了拿，准备回一趟教室，将那些情书先转交了。我本来出来的就晚，教学楼已经没有多少学生了。往回走时，就遇到了一个男孩，正低着头往前走。他没有看路，我就往旁边侧了一下身子，结果还是没躲闪得及，手臂不小心被他蹭到了，撞到了人。男孩连忙抬起头，跟他道歉，对不起同学，在学校这种地方发生碰撞是很寻常的事情。我正打算说没关系，还没来得及开口，当看到我的模样之后，男孩一脸惊恐的后退了几步，脸色苍白的像见了鬼似的。确认自己撞到了谁，男孩一屁股坐在地上，一副被吓得不轻的样子。我蹙了下眉，向他走近一步，弯下身子想要扶他。同学，你没事吧？这次我真的不是故意的。看我要来扶他，男孩更加惊悚了，丢下一句话，连滚带爬的站起来，飞奔而去。看着他的背影，我眉心蹙得更紧了。刚才和张小鱼讨论的那个问题，此刻终于得到了解答。看来我不仅长得不好看，还很吓人。而且这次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是什么意思？我回教室拿了情书，就有些闷闷不乐的下楼往高3一班走去。刚走到高3的教学楼下面，就碰到了正好下楼来的许伯川和唐毅，又没有封城，我顿时有些受挫。老实说，刚才那一幕真的有点打击到我了。我长得就这么恐怖，所以连封城也故意躲着我。两人走到我跟前来，一眼就看出了我心情不好。毕竟他们的小公主虽然平时很少笑，但也从来不会露出这种苦恼的神情。许伯川顿时有些紧张，拽住我的手臂，上下看了看。香香，怎么了？有人欺负你了？唐毅撸了撸袖子，一副如临大敌的模样，敢欺负我们的小公主，活得不耐烦了吧？看我去揍他！去轻轻叹了一口气，将那一摞情书塞进他们俩的手里，都是给你们的，记得看。唐毅眼睛一亮，接过那些花花绿绿的信封，大笑了几声。香香宝贝，你终于发现自己爱上了我，所以给我写了这么多情书。许伯川面无表情地站在那儿，拿着手里那些信封，费解地看着我。你想多了，我只是替人转交罢了。我直接打消了他的幻想，犹豫了一会儿，轻声问道：他呢？知道这些情书不是我写的，唐毅就没多大的兴趣了，揉了揉鼻子，有些意兴阑珊的随手翻了翻。你说阿成？他说他不吃饭了，现在应该在顶楼吹风吧？我点头，扬了扬手里剩下的一摞信封。你们俩先去食堂，我去找他，把这个给他。算了吧，你给他，他也不会看的，反正我是不会看的。看着我上楼的背影，唐毅小声嘀咕着。我脚步一顿，小脸上是认真的神色。那是你们自己的事，我只管完成我的任务。答应别人的事情，我一定会做到。至于他们看不看，那就是他们自己的事了，我自然也管不着。
教学楼有7层，顶层是一个大平台，人少也很安静。我顺着楼梯一层一层的慢慢走上去。对于唐毅口中封城在顶楼吹风这一说法，我还真是完全没信。抽烟就抽烟吧，还讲得那么文艺。现在是吃饭的点，越往上走，楼上人越少。走到5楼以上，基本连一个人影都看不到了。走到6楼时，我就听到走廊的尽头传来有人说话的声音。难道是封城？可是不对呀，我分明还听到有女生的声音。女生，顿时我感觉有一股危机感袭遍了我的全身。不会是他喜欢的女生吧？虽然我还没有确定这件事情，也从来没有看到有哪个女生能靠近他，但最近的封城真的很怪，我只能往这方面联想了。我轻手轻脚地走过去，靠在墙壁后，深呼吸一口气，探出头看了一眼。走廊的尽头是穿着校服的一男一女，正面对面说着话。看到那身蓝白校服，我就松了一口气，还好不是他。封城是从来不穿校服的，因为他最讨厌的就是蓝色。很任性的理由，确定完这件事情之后，我就没什么兴趣继续留在这里，准备离开，继续上顶层。毕竟我对偷听墙角这种事情也没什么特殊爱好，只是我还没来得及收回视线，刚好就看到远处穿着校服的男孩将女孩一把拉过印在墙上，低头吻了下去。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看到了什么，这可是在学校，现在的人都这么大胆的吗？非礼勿视，我现在应该快点离开才对。我有些悻悻的，正要静悄悄地退开，突然一只温热的大掌附上我的眼睛，我的眼前变得一片黑暗，并且我好像退到了一个人的怀里。我甚至能感觉到来人就站在我的身后，我的背部紧贴在他的胸膛里，一股烟草味夹杂着茶叶的清香将我团团包裹住。我还没来得及反应，接着一缕温热的气息喷洒在我的耳廓，伴随着他刻意压低过的嗓音在我耳边响起：少儿不宜，许生香你胆子不小，竟然在这里偷窥。他的嗓音是我熟悉到不能再熟悉的磁性动听。我的身体突然变得僵硬，脸也有些臊得慌。我怎么知道他们在这里？我抬起手臂要去揭开他的手掌，脸上掌心的余温蓦地离开，眼睛终于恢复了光明。接着小腿处一紧，我被人直接抱了起来，而且还是爸爸抱着女儿的那种姿势。我惊愕地低下头，望着封城头顶蓬松的黑发，不敢相信他竟然这么抱他，怕会惊动到走廊尽头的两人。我很小声地质问道：“你做什么？你做坏事，当然是要惩罚你。”封城直接往顶楼走去，即使抱着我上楼，他也语气平静，大气都不喘。听他这么说，我立马又想起了走廊尽头两人吻得难舍难分的那一幕，顿时有些心虚。你胡说什么？我做什么坏事了？封城没说话，直到了顶楼的围栏边，才把我放下来。我刚站稳，还没来得及放松，就发现他的双臂撑在围栏上，将我整个人都禁锢在他的两臂之间。顶楼上风还是有些大，他的黑发被风吹得有些凌乱，加上这么放荡不羁的动作，让他看起来多了一丝痞气。风城正低头看着我，很意味深长的眼神。刚才看到什么？他微微弯着身子，离我很近，我甚至能感觉到他的呼吸喷洒在我的额头。我装傻，没有啊，什么也没看到。毕竟这种事情我怎么说得出口？哼！风城很轻地笑了一声，许生香，看来你不仅爱偷看人家接吻，还学会了撒谎。原来他也看到了，看来装傻是没用了。我的脸顿时有些红，小声抗议道：“我又不是故意去偷看的。”风城低头看着我，一瞬不顺，眼底似有暗光浮动，嗓音有些发沉：“好看吗？”我咽了咽口水，他为什么要用这样的眼神看着我？看得我的心口都微微发烫，我真的有些抵挡不住了。我红着脸，将头偏到一边，避开了他的眼神。当然不好看，我真的是不小心看到的，也不知道会不会长针眼。风城勾起了唇角，不好看？那你还看的眼睛也不眨？谁看的眼睛也不眨了？这绝对是赤果果的污蔑。我没有，我无力地反驳道。风城盯着我泛红的小脸看了一会儿，微微压低了嗓音，些微的暗哑，危险中带着一丝蛊惑。想试试吗？想试试吗？这是什么意思？我觉得自己有些跟不上他的思路，偏过头，顿时就僵住了。他歪着头，那张放大的俊脸就在眼前，薄唇距离我的不超过1公分的距离，彼此的呼吸都是交缠在一起的，炙热缠绵。身为一个男孩子，他的皮肤未免好得有些过分了，竟然看不到一丝的毛孔，唇形也漂亮的不像话。我瞳孔微微放大，感觉自己好像连呼吸都不会了。他要干什么？